欢迎回来。周一下午，香港西九龙裁判法院开庭审理反中乱港分子戴耀廷等47人涉嫌串谋颠覆国家政权罪案。法官宣布案件押后至7月8日再审，并转交高等法院处理。流程上转交高院意味着什么？为何戴耀廷等人要再羁押近3个月？深圳卫视记者专访香港法学交流基金会主席马恩国，带来独家解析。案件呢是在今天下午，在我身后的西九龙裁判法院再度提讯，并继续由香港国安法的案件指定法官总裁判官苏慧德来处理。那今天由于被告众多呢，法院方面呢也因应情况做出了特别的安排。除了开放了延伸庭给公众旁听之外呢，法院方面呢是在下午1点半派发被告人亲属的入庭票，每位被告呢是可以获得家属票2张。2点钟呢再派发了270多张公众票以及90个传媒的席位票。被起诉的47人包括39名男性及8名女性，除戴耀廷外，还包括胡志伟、林卓廷、杨岳桥等多名反对派前立法会议员。他们同被控一项串谋颠覆国家政权罪，指他们于去年7月1号至今年1月7号期间串谋他人旨在颠覆国家政权。案件在下午3点左右正式开庭，深圳卫视驻港记者秦月在现场观察。由于人数众多，每3名被告坐一张长凳。开庭后，控方律政司首先要求案件押后到7月8号再讯，并转介到高等法院处理。香港法学交流基金会主席马恩国大律师在接受深圳卫视采访时表示，现行香港法律制度下，当基本表面证据成立后，案件就可以从初级法院转至高等法院或者区域法院处理。之所以需要轉介，是因為不同法院的刑事審判權不同。譬如咁講話，區域法院佢嘅最高係可以判到7年監禁，咁高等法院呢就可以判到終身監禁。咁所以要睇嗰單案啦。如果嗰個案件係比較嚴重嘅，咁呢佢就會轉介去區域法院或者係高等法院。咁似乎嗰單案有幾嚴重喎？通常啲謀殺啊、強姦啊、有組織犯罪啊呢啲判刑喺14年到終身監禁嗰啲咁嘅案件呢，就會轉介去高等法院啦。馬恩國說，47人涉嫌串謀顛覆國家政權罪案的最高刑罰是處無期徒刑，而對於積極參與者的刑罰也是在3年以上10年以下。咁你睇呢47個主要都係佢哋煽動同埋組織一啲人出嚟投票啊嘛。咁所以呢，佢哋就係應該咧就係屬於一係咧就係首要分子，或者係積極參與嘅。咁點樣講都好咧，好大機會咧，佢係被判多過7年監禁。咁嘅時候咧，高等法院咧先至係一個合適嘅審判地方，佢先有足夠嘅審判權去判呢啲首要分子。與此同時，有11名被告將再次申請保釋，由指定法官總裁判官蘇慧德周1至周3分3天處理。目前47名被告當中呢，只有11人是獲准保釋，其餘的36名被告被還押大約3個月。一大早是分別由囚車押送到法院來出庭，而法庭之外呢，從早上開始也已經有大批的人士聚集，警方是明顯加強了警力在附近進行巡查，並設置了帳篷駐守戒備。對於3個月的還押日期，有人抱怨時間太長。馬恩國告訴深圳衛視記者，根據香港國安法第42條第2款規定，對犯罪嫌疑人、被告人，除非法官有充足理由相信其不會繼續實施危害國家安全行為的，不得准予保釋。這意味着國安法出台後，保釋的門檻提高，香港法院需嚴格處理保釋問題，而3個月的時間是尊重制度運行的公平做法，不存在時間長的說法。咁所以提高咧，呢個係喺明文法、成文法嘅規定，所以法院係唔可以即係推翻佢嘅，即係要將佢推翻或者修改，必須要全國人大去通過先得嘅。咁所以香港法院咧只能夠去接受呢個提高咗嘅門檻。咁所以既然門檻係合法地提高啦，咁所以被還押嘅人呢，的確係要喺監獄裏邊咧係去等候呢單案嘅排期啊、聆訊嘅。咁同埋法院亦都唔可以因為有人觸犯國安法啦，喺而家喺監獄還押緊啦，咁所以要提訊佢或者係加速佢個審訊，唔可以嘅，因為佢之前嗰啲案，咁人哋都係可能還押緊噶嘛，咁點解嗰個之前還押已經坐咗咁耐咯？
係咪？點解佢冇？點解佢可以被佢嘅案件可以唔排隊審理，而你呢啲後邊嘅人，因為你係有公眾知名度就可以僭越佢呢？唔得噶嘛！啲公平地大家都係疑犯，係嘛？人哋嗰啲就要排期，點解你嘅唔可以跟排隊呢？一定要排隊嘅。咁所以呢個係要尊重個制度，係嘛嘅運行。上周五，香港区域法院对承认犯有组织、参与或煽惑他人参与未经批准集结等罪的黎智英等10名罪犯依法判刑后，案件主审法官办公室接到多个电话恐吓。国务院港澳办和香港中联办接连发声，表示这是对法官人身安全的严重威胁，是对香港司法制度的公然挑战，是对香港法治秩序的粗暴践踏，绝不能容忍。此等恶劣行径不仅触犯了香港刑事罪行条例，也触犯了香港国安法，必须予以严惩。中国社科院香港中国学术研究院研究部主任吕翔在接受深圳卫视记者采访时表示，戴耀廷案对于总裁判官苏慧德来说也是一大考验。那么在这个时候，他是不是会由于这些威胁而感到恐惧？我觉得这是一个关键的问题。但我相信苏慧德法官已经经历了考验，这个时候不仅是对他个人的作为一个法官的诚信的考验，同时也是对于香港的司法制度是不是真的独立的一个考验。马恩国表示，此次案件的审理对于该类事件也可以起到震慑作用。他特别提到，香港国安法让香港社会期待已久，是讓香港止暴制亂恢復平靜的定海神針。喺呢個法律嘅訂立之後，我認為呢係好有效咁樣止暴制亂，令到香港社會恢復平靜，令到市民嘅生活回歸一啲安定，咁為香港將來嘅發展作出好重要嘅貢獻。值得注意的是，戴耀廷等亂港分子去年搞的非法初選嚴重挑釁香港的選舉制度，嚴重破壞立法會選舉的公平公正，並嚴重損害其他擬參選人合法權利和正當權益。而完善選舉制度條例周一刊憲生效，特區政府3名司長分別在網誌撰文表示，新制度下議會可以回復正常運作。海外網發文指出，越來越多的香港人已經認清，試圖攬炒香港社會的就是一群被利益裹挾的貪婪鬼，是被美西方反華勢力操縱的提線木偶，是出賣香港撕裂社會的賣國賊和漢奸。展望未來，香港社會各界應毅然和反中亂港勢力割席，不徹底割席，恐怕沒有未來。不信且看，等待戴耀廷之流的必然是法律的嚴懲。我個人認為戴耀廷的命運將是非常悲哀的因為這個第一呢，戴耀廷有長期的反中亂港的行為；第二戴耀廷個人公然的宣布所謂違法達義這個違法達義，他的犯罪目標、犯罪目的、犯罪動機是非常清晰的。那麼第三點，他的這個組織這個非法的這個選舉，顛覆香港這個顛覆國家政權的這個罪行是在他保釋期間所犯下的罪行這個就是按我的理解也是罪加一等所以可以說用我們現在通俗的話語說，戴耀廷的所有的這種重罪都是我們肉眼可見的所以我期待我預期這個戴耀廷最後將會得到這個最高的量刑，按照國安法所規定的最高的量刑。